近日 Medscape 发表了这样一则病例：64岁女性双下肢水肿，静息状态下呼吸急促伴干咳，身体活动受限，无胸痛症状。此例患者该如何诊断？下一步接受何种？一起看下吧。现病史：患者女性，64岁，因静息状态下呼吸急促伴干咳，下肢水肿2日而至急诊室，自述因气促行走不到1阶区，爬楼不到1层，在家睡眠需2个枕头垫高，无发热、寒战、胸痛，尿量如常。患者补充是听闻其呼唤转移性结肠癌受精后出现上述症状。既往史：既往患有2型糖尿病、高血压、高脂血症、肥胖症、慢性肾衰竭、2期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家族及个人史：父母均患有高血压及糖尿病，本人否认烟酒史及吸毒史。体格检查：血压183/4 mmHg， 心率77次每分，呼吸20次每分，血氧饱和度90%，体温36.9度C， 体重指数35.5千克每平方米，意识清楚，颈静脉怒张明显，双侧胸廓下1/3刻纹及落音，心律齐，刻纹及正常第1心音及第2心音，第3心音奔马律，位纹及杂音，心间搏动位于左骨中线正常位置，腹软无压痛，双下肢中度凹陷性水肿。实验室检查：血清肌酐水平为 1.2 毫克每 dl， BNP 4237 pgml， T 内 0.42 ngml， 脂肪酶肌酐功能，肾上腺素及儿茶苯胺均在正常范围内，铁蛋白150内克每毫升，尿检科卡因液性。心电图室窦性心率75次每分，与前期心电图比较，前侧壁导联出现 T 波倒置，胸片显示双侧肺炎弥漫性斑片状混浊，提示中度肺水肿，肋膈角钝化。进一步提示双侧胸腔积液图1。图1 2为超声心动图示间隔，侧壁前臂中远端截段运动减弱，左是射血分数30%到35%。图2到3。图2、图3，根据患者症状，心电图改变 ，T 内升高及2维超声心动图表现。仅进行左心造影检查，冠脉造影是左前降肢堵塞40%，左回血脂堵塞30%，有冠状动脉堵塞30%，40%。左是收缩期造影电图4。图4问题一：该患者最可能的诊断是什么 ？A. 继发于高血压急症的慢性心衰急性发作 ，B. 继发于心肌梗死的慢性心衰急性发作 ，C. 继发于隐疾性心肌病的慢性心衰急性发作 ，D. 世界卫生组织肺动脉高压低 I 类。答案 C。解析：2维超声心动图示左是射血分数30%到35%，中远端间隔，侧壁、前臂及心间运动明显减弱。基底阶段是臂运动保留，这一点与隐疾性心肌病相符。左是流出到胃间梗阻，冠状动脉胃间血栓。左是造影间收缩期心间充盈，对该患者采用利尿及支持。2日后胃肠症状消失，5日后气促改善，症状缓解后出院。1个月后心脏门诊复查，心电图显示左是射血分数为55%。未观察到是臂运动异常及舒张功能障碍。问题2：A. 多巴酚定案 ，B. 米多菌 ，C. 米利农 ，D. 呋塞米。D 高心。答案 D。解析：该患者表现为慢性心力衰竭急性发作，应首先降低前负荷，减轻肺循环淤血。因患者血压升高，尽管存在慢性肾衰，但基线10秒肌酐水平，使得利尿剂成为最好的选择。多巴酚定胺和米利农可以增强心肌收缩力，可用于心源性休克或晚期心衰。本患者血流动力学稳定。地高纤虽可以增强心肌收缩力，但同米多菌一样无用药指征。问题3：患者女性，54岁，典型胸痛，无明显病史，血流动力学稳定，
胸前导联是 ST 段抬高，冠脉造影是无冠状动脉疾病。二为超声心动图是左室心肩部半中段运动障碍，左室心肩部可见一血栓。对于该患者最佳是 A. 卡维地洛 B. 埃突伐他汀 C. 埃斯匹林 D. 氯吡格雷一华法林。答案一解析。通过对心梗后左室血栓患者的研究，左室血栓患者推荐至少接受3个月抗凝。研究显示，使用维生素 K 拮抗剂4到6个月，可降低血栓风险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